好的，酷酷，哎呦，好鲜丽，好鲜鲜鲜鲜，我们队的舞美也好，服装也好，每个人的表情也好，到舞台的设计也好，我觉得都是非常非常精，整个感觉就会有一种电影和舞台的一个结合，是一个很完美的一个呈现。挺震撼的，今天团秀跳得特别特别爽，就是这种在逆流中成长的那种斗志，是很振奋人心的。我们把作品留住，就是 OK 了。大家为了这个团秀都很拼尽全力，我也希望大东早日康复。 然后呢，回来，我们接着一起再跳一遍。好，刚才底下看一句太炸了，太帅了，帅不帅？对，我觉得废话不多说，来，大家都累了，吃点糖。啊，发糖喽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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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投票之前呢，有请我们的 助理女神薇娅为我们的哥哥队再拉次票吧，好吧？我也刚写了一小段。对，我要给大家好好安利一下我们的每位哥哥。好，弹剑刺，让你生活有层次。跳舞拔尖第一名人，把他带回家，开心的时候他给你跳舞来跳一个。不要99。啊！蹦起站，蹦。 然后你不开心的时候，他会逗你笑，来笑一个吧。这样的全能哥哥，你值得拥有。投票，天哥，易小天，让你开心每一天。在舞台上元气满满，活力四射，在私下是个十足的气氛组担当。这样一位哥哥，你们想拥有吗？快点投票！ 谢谢谢谢，傅龙飞，这位让你尖叫到起飞，看这脸，看这脸，这身材，看这腿，唱跳俱佳啊！还需要我说什么？投票，小五吴嘉诚，在，我觉得我得换个方式，这样，他。 是舞台上当仁不让的唱跳实力派，有人说他皮肤黑，黑吗？黑。我跟你讲，不黑是因为他牙齿太白了。来，李德峰，他是痴情的大管家，他是帅气的职场精英，他是热血的文艺青年。你以为他只会演戏吗？不，他还会弹吉他。 他是有决心、有态度这样一位宝藏男孩，是不是特别值？请投票，谢谢。第一责人，全能舞者，酒窝甜心，你的酒窝在哪里？酷帅少侠，这么好的一位哥哥，我想把他上链接卖了。啊，哈哈哈哈哈！直接给他卖了。但是不行，我们今天还是给他投票吧。 当然，今天还有一位没有在现场的我们的大东，大东，对，他也是在屏幕面前给我们加油，对不对？请大家来支持我们各位哥哥们，请投票，谢谢。好，谢谢。